这个变形金刚不仅能变成人，还能变成一把大枪。今日分享变形金刚三基础联盟及逆火，回想一下也挺久没有更新基础联盟级了。今天分享的这个逆火变成的武器模式，我感觉是基础联盟级里最帅的一个，载具形态表现也很不错，附带一个小人，可动很一般，但是身上的涂装特别好，甚至连靴子上都有泥点刻画。人形方面我感觉还行，就是它这个手很鸡肋，然后就是小腿这里的轮子不能收纳。不过这款逆火主要亮点就是它的武器形态，我感觉是基础联盟级里最好的一个武器模式。变形完成，随便找一个变形金刚拿一下，效果都出奇的好。这个武器模式是真的帅。Closet, there's a light.